我咳到最严重的时候是晚上，我真的不能睡觉，一直在咳，胸口都很痛，一直感觉上呼吸不到哦，就想让自己好好睡一场觉都很辛苦那样子。我是 Tony Wong， 我是做装修的，因为装修的环境会比较肮脏哦，有很多灰尘啊、化学药物的味道啊、那种气的味道，所以会让我的喉咙跟鼻子会很敏感。所以会让我一直不停的在那边咳嗽哦。我试过就1个月啊，接近1个月时间，我都还是这样子咳下去的，会很辛苦。有看过医生哦，然后医生有讲我是支气管发炎哦，所以就叫我注意一下，不要在那种肮脏的地方啊。可是我做装修的嘛，要找刺的话，我没有可能不去这种地方的。所以我有开始戴口罩咯，因为做工口罩可以防止灰尘那些嘛。可是效果不大，我还是不停咳。所以我又去 pharmacy 买那种药啊，喉咙敏感的啊，干咳、寒咳，很多药都会买回来。那个效果一点呢就舒服1-2天，可是之后又继续回来那样子。所以我家人还有我老婆他们都找很多所谓的偏方哦，带我去看中医啊，然后也有试过针灸啊，包很多不同我也不懂是什么的东西啦，所以就有时看他们拿东西过来叫我喝下去啊，也就觉得哎呦可不可以不要再来啊？因为很多年都这样子，其实有点累啦，说真的就不想再要这样子下去了。我的老婆跟朋友谈天的时候，就会提到一个产品，他们介绍的 Tiger Milk King， 所以就变成他就讲试看下咯，买来给我试看下，吃了3到5天那样子，情况好很多哦，我就真的喉咙比较顺哦，然后没有这样咳，我就继续吃哦，1到2个月那样子，就晚上睡觉也真的很舒服，我不会半夜突然间咳醒啊，就开心很多。所以你现在还有继续在吃啊？有啊，我有继续在吃啊，因为我做工的地方很多那种灰尘啊，空气不好，我当然要好好保护我自己的肺哦。我要谢谢 Tiger Milk King 葫芦籽，那种跟我有一样类似情况的朋友，你们可以试试看，说不定对你们会很好。补一补，